这个就是我们今天的开箱天狼星新年碧波青云换装。不得不说，这个盒子真的是很大，给你们拿一个对比物看一下。左边就是之前介绍过的有件装的天狼星 figure， 右边就是我们今天要开箱的碧波青云换装。一些详细的信息，商品名称碧蓝航线天狼星碧波青云换装 version 1:7完成品 figure， 是 Alter 做的，所以看一下品质怎么样吧，我还是比较有信心的。虽然这次不是透过 Amazon 买的，但是也还是会把 Amazon 的链接放在影片的详细描述里。在前面可以更近的看一下里边。盒子的左边可以看到我们的天狼星，然后呢后边有一些 figure 摆好之后的效果图，右边也能看到里面的天狼星。盒子的下边就是一些注意事项，没有什么特别的。那现在我们就来打开一下这个盒子吧。正如你们所见，这个盒子里边除了天狼星这个碧波青云换装 figure 还有它周围的装饰之外，它后边还附了一个红色的农历新年黄鸭主题装饰。虽然背景只是一滩红，但是还是有个气氛在那里。这个就是他们的说明书，教你怎么把这个 figure 装好。这里边还教你怎么用旁边那些举杆的蛮揪，这个之前红边碧蓝的那个举着天狼星前边那2块布的蛮揪。我们现在先把它拆出来，然后再装一下。好，我们刚刚弄了很久，但是现在我们总算是弄完了天狼星碧波青云换装的拆装。在这之后，我们又照了几张照。好，摆拍完之后来看一下各位最关注的几个问题。第一，你在这里可能看得没有很清楚，但是即使它旁边的绑带是红色的，它这个下边的颜色好像是黑的加一点棕。如果你看不清楚的话，我这里还照了几张照片，应该可以看得更清楚一些。然后呢，第二个，我去，他们竟然真的做出来了这个东西。这个东西他们竟然真的给做出来了，我的天哪！看各位，看各位，竟然真的给做出来了，我的天哪！好了，看完各位最想看的东西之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蛮揪和它的呆毛，其实也没有什么好评价好挑剔的。还有这个香炉，不知道你们这边看不看见了，但是从这里边可以看见，其实这个香炉是空心的，至少上边是。不得不说他们在这些小细节方面也挺用心的。另外一只蛮揪还有它的杆子。好，这个就是另外一只蛮揪的炮塔，还有这些东西。这个上面的蛮揪是带着一朵花的，看到没有？这个就是在例会里边天狼星左边的那一个披着红色和白色桌布的炮台。figure 里边这个炮塔柳钉和炮管的细节很到位，在原例会里边这些细节是没有的。唯一有一点遗憾的就是这个炮塔它扭不了转不了，如果这些炮塔和炮管是能动的话，那就更好了。原例会里白色桌布上面的花纹，红色桌布上面的花，还有这些布摆放成这样时会有的这些褶皱，在这里边都能够看到。这个就是后边那一个通透的屏风，如果你拿近看的话，还可以看见它上面画的这些。屏风半透的材质有点像是宫廷里的那些纸窗户，你还可以看到外边的一点点风景。这上面还有一幅很不错的画，虽然我感觉它应该是印上去的，但是也还不错。然后最后就是这个底座，没什么特别的。好了，看完其他配件之后，回到天狼星的本体，先从它的头看起。不得不说，他们在眼睛这方面做的是真的不错，眼睛里边的细节还有那个眉毛都刻画的很精细。那么头发呢？它这里的头发颜色比例会的深，并且从前面和侧面看都能看到一撮撮的头发有很明显的分界。在它的左边，我们的右边，它的头上戴着朵金色的花，从形状上看起来，这个头是像梅花，很应景的装饰。它左边白色衣服上看起来也有个5瓣梅花的小花纹，和例会一样。来看一下前边，就如我们刚才说的，这里边可以看得到很多原例会无法展示的重要细节。它胸前这2条布，例会和 figure 一样，那条布的痕迹也在。并且和 figure 一样，它2条胸前的布带下面也有个金属圆锥吊着。从上面看一下它的衣服，
天狼星上衣白色领口之间的那些布，从例会里远看，那些布像是透明的，直接可以看到天狼星的皮肤。但其实那些布并不透明，颜色和它肤色相近，浅了一点，在 figure 里边也看得很清楚。他胸前那条绑着蝴蝶结的金色带子在上面也可以看见。你还记不记得在原力会里天狼星的服装有一条夹在胸中间的金色带子？我们现在先来确认一件事情啊，太可惜了，在原力会里边这条带子貌似是一整条从他领口到肚子前面的，而在 figure 里是分开了胸上边和下边各一部分。如果这条带子能还原并且扯出来的话就太好了，但可能因为技术上的原因未能实现，蛮可惜的。天狼星穿的这身特别旗袍下边的图案貌似是个烫金的菊花还是梅花，在旗袍两个腿开叉的地方有几条金条纹还有蝴蝶。相信各位也注意到了，天狼星穿的这身特别旗袍前边还有后边都可以看到，它下边为了凸显身材，这个旗袍的衣服下边特意设计的很合身很紧，这就导致原力会和 figure 里都有这些衣服的折痕和其他痕迹。不仅如此，你甚至还能看到它的肚脐。紧致的旗袍在前面把它下半身前面的身材勾勒得非常不错，从旗袍开叉的两边你也能看到两条红色的带子，应该是它内裤的带子，但是无法100%确定。这次终于可以从后边看天狼星的旗袍了，看看这些原力会里无法呈现的细节。它的旗袍是个露背装，非常合身，很紧，后面上面肩胛骨这里的旗袍的材质和它旗袍胸前的那部分差不多，而后面下面这里给人一种就快要撑破了的那种感觉。紧致的旗袍把她后半身的身材刻画得更棒、更翘、更丰满了。这里我不多说了，各位亲眼见证一下吧。即使这个女仆在平日可能不及女仆长能干，但各位骄傲的主人们是否仍然会喜欢这样的天狼星呢？从她下面腿这里看，她的鞋子是银色的，吊带袜和吊带是白色的，并且暂时看来她吊带袜只有大腿外边左右一对的白色吊带，和原力会一样。原力会里它的白袜就稍微有一点点那种和皮肤的咬入感，吊带也有点勒进大腿侧面的那种感觉，但是不明显。虽然你大概能看到，但是如果你能用手摸的话，就真的能感受到它这个 figure 里袜子和大腿的那个咬肉感，尤其是吊带勒进大腿侧面的痕迹，在这被凸显得很明显。这个吊带袜从前面看并不全是白色，里边也透着一些它皮肤的颜色，尤其在 figure 里，这个白吊带袜相对例会来说很透。这些在原力会里貌似只能在大腿那边看到一点，小腿也并没有这么透。我们把它拿起来之后看一下它的手和戴的手套。例会里的手套颜色偏白，而 figure 里的手套和吊带袜一样更透，看起来颜色更贴近肤色，至少暂时左手看起来是这样。然后我们再看右手的时候看到了这里有一块黑色污垢，看起来是三角形的，虽然从上面看不到，但是看到之后感觉还是很影响我对它的整体观感。它右手的手套也和左手一样，形状和颜色都差不多。天狼星后边的这些布在原本例会里是挂在梅花树枝上的，但你也应该知道这个 figure 里没有后边的梅花树枝，因为如此后边某些布和飘带的位置变了。这些飘带是塑料的，有些较软，有些较硬。我倒是更希望他们把所有的这些飘带都做软一点，感觉更符合例会原本的设定。简短的说一下最终感受吧，除了那个手臂的黑色污渍，还有几个我个人认为可以更好的地方之外，其他的部分做工都很好，尤其是让我们看到了一些原例会没有的重要细节。大体来说很满意，但就有那么一丁点不尽人意的地方，希望改善一下。好的，就这样，各位观众们无论对这次的影片有什么意见都欢迎提出，喜欢的话也不妨点一个赞，点进我的频道看一下，点一下订阅之类的。之后还会有其他更好玩的影片，你在看的时候我很有可能就已经在剪下一部影片了。我有太多积压的素材需要消化了，就这样，明年见，拜拜。